今天要跟大家讲的故事是在我们云林县红桃水尾的台西乡出了一位国际级的服装设计师，大家知道他是谁吗？大家知道云林县台西乡有三多，风沙多、柯壳多，还有庙多。在台西乡泉州村，一个贫穷困苦的务农家庭中，诞生了一个男孩子，他的名字叫做林国基。他从读小学时，就要每天一大清早，跟着父母到田里帮忙，常常饿着肚子，急忙赶去学校。而他们家贫瘠的土地只能耕种地瓜，海风阵阵吹来，地瓜叶也营养不良地摇摇欲坠。小学五年级上画画课时，认真画画的他让老师非常惊艳，将他的画贴在黑板上，称赞他画得非常的棒。他心想，原来画画也可以被肯定啊，心情就像贫瘠的心田里撒下欢喜多多的养分。从此以后，放学回家牵着牛到田里吃草，他总会利用时间拿起纸笔尽情挥洒画图，常常画到牛跑了都不知道，回家总是被大人打骂一顿。国中时期，他四处找寻画画的参考书籍及用具。毕业后，他没有直接升学，妈妈跟他说，你就到台北跟舅舅卖鸡肉，学做生意吧。到了台北的林国基常常在想，自己真的要这样过一生吗？不久，他告别了舅舅，认真念书，隔年考取宜兰的一间专科学校。为了可以顺利念书，他清晨送报纸，并积极参加各类画画比赛，赢得奖金，贴补生活费用。寒暑假，回家帮忙养猪，因为这样，学费才有着落。毕业后，他先到台北一家汽车零件厂上班，白天努力工作，节俭勤奋，持续保持对绘画的热情。有一天下班，走在台北街头，他被一个写着“萧本龙服装设计学院招生中”的招牌深深地吸引着。从此，他每天晚上认真学习服装画、服装设计打版及缝纫。后来，他就投入服装设计的行业，但是一年后，时装公司因为经营不善，面临倒闭危机。林国基不忍同事们失业，于是承接了服装公司，在大家共同努力下，经营渐渐稳定。哥，我存了些钱，想到美国纽约时装设计学院再深造，公司就交给你经营了。没问题，你加油哦。接下来的日子里，林国基认真学习，克服语言障碍。1995年回到台湾，把流行新知带回来，将西洋的技法融入东方的元素，让他在服装界大放异彩。后来他又飞往英国攻读服装设计硕士学位，所有经历像百川入海一般，在他心海里波涛汹涌，他也展开了教学生涯。我要把我所学到毫不藏私的传授给学子们，
把这几年在各国深度旅行吸收相关薪资的经验传承给下一代。